豪宅才是用这种。你有看它的地位？因为它很高，不是我买。领到天，我最后不是卡槽收尾，我是弧形的收尾，收到我的天花板。空间看起来变超高的。它那个要预留它的过路，你预留过路会压缩嘛，你这也没办法钉床头，所以它就是实墙。我只延伸上半部的，把它两遮起来修饰。百叶看起来很贵。你来看它的质感就好，看它这个质感，全遮光、半透光就是这样的做法。你知道这个密度？豪宅才是用这种，你知道为什么那么厚吗？里面还包了一层铝，这个叫做铝百叶。这颜色好像不是白色呢。我们就是专门做客制化，这是业主喜欢的颜色。为什么要用这种？阿姨他们一家子鼻子过敏超严重，分层比较好清。对啊，就差就要这个。感觉就很贵。人家一口窗户是说几千块。看你是用什么货嘛？你这个怎么跟布比？是铝呢？要让它烤漆烤到你喜欢的颜色。主要还是因为颜色，我觉得这个颜色是因为可以搭配装潢，而且这个阿姨眼光很好，所以你要刮起来了。难怪她刚煮的话给我吃。